This flight 1 hour。哦，他想从美国飞过来的。Emergency medical。哦 ，medical。风水受伤了，这个伤者要上飞机了，希望他没事啊，平安吉祥。哦，这个是 emergency 的 emergency。太阳下，迎芬芳。Hello， 我是黎明，欢迎你们来到我的频道。Perfect day, Coco Cay. Hi everyone， 黎明已经到了 Coco Cay Perfect Day。这边呢是Royal Caribbean 自己买下来的岛。如果你有 join 他的船呢，应该是会有来这边的，非常的优美 Coco Cay。呀，音乐。他们住的地方后面工作人员，上面也有 zip line， 那些都要还钱。员工宿舍。后面的员工宿舍，就这个岛上的员工。OK， 我们先去拿 life jacket 先 ，life jacket 然后放 locker， 我们就可以去玩了。你要拿 baby 的啦。阿弟拿，阿弟选。我100多pound呢。我也不知道我是要多少的嘞。选哦，选最大的咯。就是不管你几厉害游泳啊 ，OK， 你还是要穿一个这个 life jacket。So 比较安全一点 ，OK， 明白吗？不管你几厉害啊，你都要拿。是像我这样不是很厉害的，都要穿 ，OK， 对吗？会很大件哦，那大件你就拿 L 啦 L， 换一下，帮我弄紧就可以了。换一下。对，你要我穿哪个？这个看。这是 L 吗 ？M。medium。看一下 medium。因为都是沙来的。穿啊。你 XL 不来吗？可以啊。那你就要 XL 那个。在这边对不对？很多东西可以玩，你也可以玩 scooter， 你也可以玩卡亚。不过它的卡亚哈，半个钟头而已，美金28块，半个钟。不要啦，我就没有玩了。我们就玩那个自己浮潜，然后可以拿这个。OK， 你可以看到外面哈，这个都是要还钱的。你玩它的 scooter 全部都是要还钱。然后你也是可以去租它的那个，看到吗？它有一间屋子私人的，然后呢，它有给你 relax 的地方，那边也是要付费的，那个是要另外还钱的。那边的看到吗？一间的哈，像那个很美的度假村的款的，那个要还钱的这边就不用，这边你可以自己玩。我等下去另外一个地方。Royal Caribbean 的岛，这个现在在拿 locker， 现在在拿 locker， 把东西锁在里面。
加强一下防晒 ，OK， 白都无所谓。吓到我下，500吗？嗯，500吗？不会啊。对啊，加强一下防晒膏。可以。我觉得我的帽子也可以拿，放在那边没有人拿。不能啊。Why？ 不能。哎呦，你看它的太阳这么大啊，很冷啊，它的水要慢慢下，太冷了，它的水啊，真的啊，不要小看那个太阳啊，是真的是很猛烈啊，很冷啊！我的阿杰来了，好可爱啊，阿杰，你看它，哎呀，很冷哦，今天很好笑。OK， 躺下来睡。OK， 快，我就进水。OK， 开，我就很怕水。OK， 笑死人了他。对 ，OK， 躺上 OK。哦，厉害哟！我的姐很可爱。OK， 我也是要去玩的。我游到我的睫毛脱了，我先放弃我的黏黏的它，睫毛，放手进去，叫我们自己这样游啊。OK， 啊你抓住这个，抓住这样就会治。啊对，抓住治啊来游，啊对，哦厉害哟，OK 来，啊抓啊旁边治。OK， 啊这样子，这样你的头不用放进去，因为它很怕水。OK， 等一下你要跌的时候你就抓住它。OK， try，not bad， 啊 very good， 啊抓住这样，你抓是字吗？字啊。OK，icon of G 在哪里？OK。现在我们在这个地方，对不对？比较浅的地方啊，它的水呢是看下去底下是很蒙的，没有这样美。所以现在我们要慢慢游过去那边看一下，会比较美嘛。啊，这边有很多海鸥，后面就是 Icon of the Sea。然后现在你看到我的前面啊，就在这边玩开亚而已，那个开亚半个钟要租的。半个钟美金28块一个人，半个钟一个人。那个沙妈咪，因为那个沙啊踢而然它就变猛了。OK， 我们去远一点好不好？反正你有 life jacket， 有什么事情你就是怎样抓住字 ，OK， 抓住字就可以了。然后头拿高，慢慢的游回来。因为他不会游泳啊，他会怕。但是我们给他 confidence 啊，这样慢慢，因为有 life jacket 是 OK 的。OK 吗 ？OK。好，我们开始过去那边哈。OK， 来，这边是不是？这边是很深的，我们是动不到地的。现在我们游比较远一点，在差不多半中间。然后我感觉到看一下可不可以看到鱼，我看一下。海草吧，海草，看不到鱼了，海草吧。嘿嘿，我们已经游到这里很远了，我们已经在这边，啊，不简单。Icon of the Sea 在我们的后面。啊，姐来，姐，他讲不要去那边。OK， 我们已经游到很远了那边，他讲不可以去那边，不可以去那个珊瑚那边，
他可能怕跌倒，所以我们游过来。船在那边。那边有一艘船，对不对？它不能够靠近来，因为这个岛是 for Royal Caribbean 的岛，所以它不能够进来，它只在那边而已。所以我们已经在很远了。来。不简单，好玩，不简单，很厉害，勇敢。我觉得，勇敢，他这次最勇敢的。来，这边妈咪帮你拍，爱看老师机，转过来。这是证据，他已经自己不用人家扶。哎，妈咪，你可以帮我用电话拍吗？来，再来，那这个对吗？太阳下，哦，是。我太阳下，阳影芬芳，是甘梦的姑娘。他们说这小姑娘长得不漂亮。哇，很热哦。Okay, it's gonna take me a while to get there. 这个黑的老姑娘，骨子 He's 很 gonna get a 坚 picture 强 for us. OK， 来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With the ship. Yeah, with the ship. Yes. Ready? Yeah. Ready. 1, 2, 3. Thank you. 要帮我们拍照。 You want more? Let me know. I'm good. Do you want a picture? Oh, can you help me take the video? Can you help me take the video here? This one. This one. This one? With this one. Oh. Ah. Oh, with the cell phone. the phone? Okay. With the phone. With the cell phone? Yes, Okay. yes. Okay. 别瞧不起这个老姑娘，她跟别人不一样。很好笑了，你的人很好笑。Why was my shoe? 你好像你还要爬。我好像要拍纪念。哇，有 style。睡觉。Hello。Hi。Hello。Hello。Hello。刚才出的是新的。新的 OK， 来那边飞。你要穿它的背心包干嘛？这种好不好？可以啊。OK， 然后这个，不要，我们这个，那比较严选 ，OK 好，多一点 ，OK， 然后放那个，不要，mayonnaise， mayonnaise。哎呀，我也来到。说什么来 ？Burger。哇，这边有水上飞机来的哦，我带你们去看一下水上飞机，厉害哦！有水上飞机飞来这边 ，Coco Cay 啊。很厉害哦，他不懂从哪里飞来的。有水上飞机，可能是在那些有钱人进来的，因为要花很多钱。
因为这边没有别的飞机飞来的，私人飞机，可能是这个CocoCay 的这个 Royal Caribbean 他们的公司啊。I don't know. Check. This flight 1 hour. 哦，他想从美国飞过来的，1个钟头飞来这边。Is it this is a private one? It's for medical. Medical. Emergency medical. 哦 medical. 哦 ，OK. You are with the guest, ma'am? 哦，这个是 emergency 的 emergency。Do you have the area? 哦，这个飞机啊，它是emergency 的，就是有人家受伤在这边，所以要从美国1个小时飞过来这边，然后要载伤者。这个不是游客的。现在有人受伤在后面的，所以我们现在，哎呀，希望他没事哦，希望平安。这个救伤人员来了，救伤人员。这个是 cruise 的这边的 cruise 的人哦，所以他要安排咯。这边他的家属碰水受伤了。在很久以前啊，我有一个朋友啊，他的亲戚从马来西亚来加拿大啦，对不对？然后突然间心脏病不舒服，在 Banff 那边，然后那时候是叫那个helicopter 把他，你有没有钱他不要紧，他先载你先，再来给你 bill 啦。所以那时候呢，是几十年前的事情，我不认识那个人，是听他告诉我的。那时候几十年的时候啊 ，helicopter 来载一下，就是去医院，这样罢了哈，还没有包括医啊，这样载罢了啦。那时候的假币啊，几十年前哦，应该有20多年前吧，好像是没有错啦，1万块以下，1万块以下不懂多少钱，7、8千。I don't know， 我忘记了，他有跟我讲。然后现在这个飞机从美国1个小时的地方飞过来，然后在这个伤者，可能他玩东西啊，然后他的手有包起来了，但是人是精神的，所以现在这边要飞回去，好像是迈阿密，刚刚我听到他讲迈阿密，但是我就不知道他花多少钱。在这边他们现在在安排一下。你看看他的飞机对不对？他飞机那边有写 N911KQ， 所以这是911 emergency 的小飞机。OK， 这个伤者要上飞机了，希望他没事啊，平安吉祥。OK， 我们还是祝福这个伤者平安无事哈，祝他平安无事。哦，像在这边的地方呢是 private 的，你们租咯，你们租了，你们可以在 private。像我们呢是不可以走过来的 ，OK， 它是 private 的，一间一间租的。这个就是要去开亚啦，这个开亚它有分哦，半个钟、1个钟，然后它有导游。就 get 你们一起出去玩一圈回来，这边全部都要还钱的，没有一样东西是 free，OK？ 玩的都是要还钱的啦。坐这个椅子不用这个是 for 我们 cruise 的人可以的，这个也是 for 我们 cruise 的。但是如果你要享受这样比较美的环境，这个不一样的价钱，还不一样的价钱。飞机飞了。如果你要在这边的话，这边要租咯，你可以跟他租咯 ，OK？check in 咯。这边的太阳哇，这到跟马来西亚可以反，它的那个热度。
太热。你可以在这边玩，这边是给游客的，可以在这边玩，这边是 OK， 这边 OK。那你看它的 island， 这个就是它的地图，整个 island。这个是 Perfect Day Coco Cay， 是 Royal Caribbean 自己的岛，有多大？然后它这边呢有2个很大间的就是自助餐，可以给你们吃的。它有 burger， 有Mexico 的 taco、salad、ice cream， 水你可以拿。那如果你要喝酒，跟你要比较好的水呢，那你要另外付费咯，在这边里面你要另外付费。如果你拿它这边的全部的 taco 啊、burger 啊、薯条啊这些 ice cream 啊，那个就不用付费了，它已经包在里面了。我可以来拿 ice cream。Can I please have chocolate? One chocolate, please. 一个 chocolate， 差不多要用光了。Thank you. Cheers. Thank you. 这边背后有很多 shopping 的。我现在去找我的老板一下。很热。没电了那边，你看。哇，你很厉害，你是吃 ice cream 吗？这个是。你是吃 ice cream 吗？你看，你是吃 ice cream。Cheers。Cheers， 还是吃 ice cream。我吃完了。很热，很热。我们也这样快回来这里喽。没有这样快回来喽，来了第3次来这里。第3次。对，这第3次来这里，这里改变很大，真的改变得很大，很漂亮。现在他们还要一直在扩建，一直扩建。下一次可能5、6年了，5、6年了。我们再回来一次，这里更加不一样，我相信。现在没有这样快回来了。对，这样快回来了。Bye Perfect Day. Bye Coco Cay. Okay. All right. Thank you. 如果我们还有缘，我们再见。拜拜。Bye. Bye bye. 我觉得是盐水。盐块吗？我们去开门了。嗨，时间过得很快，7天的游轮 Icon of the Sea， 今天是我们最后一个晚上。都努力做工啊，跟你讲啊，努力做工啊，听话的啊，听话的啊。